你这把泥巴怎么放啊？小姐姐回来了。来就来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她到哪了？她应该到村口了，我去接她。去吧去吧，小姨最喜欢吃黄骨鱼了，我得给她钓点黄骨鱼。中鱼了。萝卜，这得钓到什么时候啊？不行，得用漂流钓了。几号啊？不死啊？几号啊？不死啊？哎，又鱼了！罗非。嘿嘿嘿，阿丁，啊，对的，对的，小黄阿丁，喂，小雨应该到了，回家。哥应该还没回来吧？应该是。小姐姐喝水。啊、哦，谢谢。我哥可好了。小鱼。阿飞，好久不见。哥，你钓个鱼，衣服怎么湿了？赶紧把这鱼换了。没事，把这鱼收拾一下。哇，黄骨鱼，我最喜欢吃了。一会我做你最爱吃的麻辣黄骨鱼。哥，要不换我来做？我哥真是有脑袋。下次想吃什么鱼，尽管跟我说，我装给你吃。嗯，起锅。嗯，可以吃饭了。这黄骨一看就好好吃。嗯，好好吃。好吃的话，你就多吃点。对对对，我哥特意为你钓黄骨鱼，你多吃点，是吧，哥？刚好钓了黄骨鱼。小妹，你不也喜欢吃黄骨鱼吗？多吃点。我更喜欢吃。赶紧吃，赶紧吃。